款的巡航奔达黑旗500终于与大家见面了，这个价格可真的是卷死了。奔达这一次呢是在阿拉善举行的发布会，这款巡航可真的是吊足了网友的胃口了。首先呢是它霸气的外观呢就足够抓人的性能，何况它还有微型4缸的加持。这台发动机它最大的亮点呢就是搭载了怠速巡航闭缸功能，也就是说这辆车呢它在怠速情况下呢它就会自动关闭2个缸，以此呢来达到加速散热与降低油耗，来进一步延长发动机的使用寿命。数据部分呢就简单的过一下，500级别的微型4缸水冷发动机呢，它的最大的功率呢是40千瓦，最大的扭矩呢是40按牛米。与之前公布的数据相比呢，它是增加的低表的输出，当然呢这也是更加符合巡航的定位。最高车速呢是165，配置部分呢它给的也是相当的高，虽然它前面呢是涂装的倒铝式前叉，但是它后面呢是给到了运动型轿车才会用到的电子气囊悬挂系统。通俗的讲就是你坐上去之后它会自动调节你的坐高，当然你呢也是可以通过它的骑行模式呢自主去调节它座位的高低，它的调节高度呢是在670到700之间。这个功能呢可以说是非常实用的，相信不久后会有更多的国产车型呢用上这种减震。制动部分呢它给到的是前单碟搭配布雷伯的对向4活塞卡钳，后单碟呢搭配布雷伯的双活塞卡钳，双通道的 ABS 呢则是博士的，同时呢它还加入了 TCS 功能，并且呢 ABS 与 TCS 呢都是可以关闭的，这个规格呢是相当的给力了。当然了它用的是呢更加顺滑的皮带传动。目前呢它是有 Pro 与 Ultra 2个版本，区别呢就是在于低配呢它依旧是弹簧的减震，排气呢也是圆形，高配呢则是可以选择方形排气。不过布雷伯的卡钳与定速巡航呢却都是选装的，不过它有这么一身堪称黑神套装的装备加持呢，还这么低的价格，一跃成为今年国产巡航的一匹黑马。那么感兴趣的你快去试一下吧。